政协党的领导体制等制度安排，政协全国委员会及其常务委员会全面贯彻中共十八大和十九大精神，深入贯彻习近平新时代中国特色社会主义思想，坚持团结和民主两大主题，围绕中心。 服务大局，把坚持和发展中国特色社会主义作为巩固共同思想政治基础的主轴，完善协商议政格局，强化民主监督职能，拓展团结联谊工作，加强履职能力建设，推动。 人民政协事业在继承中发展，在发展中创新，开拓了团结民主、务实进取、蓬勃发展的新局面，彰显了中国特色社会主义制度的优势和特点，在党和国家事业中发挥了不可替代的重要作用，做出了。 重要贡献。着眼民生关切，就食品安全监管、无障碍环境建设、住宅房地产调控、去产能过程中职工就业再就业、大学生和退役士兵就业创业、养老和医养结合等问题，建筑。 环卫工人、农民工、残疾人、留守儿童等群体权益保障，深入协商，全面准确贯彻"一国两制"、"港人治港"、"澳人治澳"高度自治方针，支持委员在特区事务中发挥积极作用。 对全国人大常委会就香港特别行政区基本法第104条的解释正面发声，参与庆祝香港回归祖国20周年活动，深作细作港澳青少年工作，推动爱国爱港爱澳力量发展壮大，加强与台湾民意代表机制化交流，在坚持。 体现"一个中国"原则的九二共识基础上，推动两岸关系和平发展，就台资企业转型升级、在大陆就读台湾学生就业等开展调研，坚决反对台独分裂行径。